军区司令部。黄云桥副参谋长是否参加了？邹参谋长，黄云桥副参谋长。黄云桥副参谋参加了。作战部的戴敬生副部长是不是参加了？这个记不太清楚了。你认识吗？认识。记不清了。记不太清楚了。军区给你下达任务是从几点钟开始的？没有记准确的时间，现在记不起来，大约就是16点左右。上去以后，卫戍区的领导同志走了以后，就跟我讲，16点左右。给你下达任务的军区首长是谁？主要是3位首长讲。哪3位？这个刘政委、李副司令和邹参谋长。据我当时记得的，就是刘政委讲情况。北京啊，游行啊，示威啊，比前一些时候有些发展，情况有些严重吧。李副司令主要是讲的这个戒严的具体任务，哪个单位出多少人，出多少武器装备。邹参谋长讲一些具体的要求，当时记得就是这样的。有个简要的记录。这3位首长主要给你下达的是什么任务？戒严任务。到哪里的戒严任务？就是进京指定的几个点，先进入这几个点。几个点现在记不太清楚了，有什么驻到炮兵啊，还驻到通信兵部啊，反正指定了几个位置，先到这个位置。进京执行戒严任务。对。调谁进京执行戒严任务？我们军里面是15000人，200到300辆装甲车，其他的携带武器弹药。要求几点钟？要求什么时间到北京？5月20日。20日几时？具体几点记不清楚了，反正就是20号。你再想一想。记不起来了。记不起来了。反正我记得就是20号。这个也许记录上当时能够有，因为当时也没有规定具体的出发时间，反正就是20号。20号。部队到达北京后，第一节际遇是什么地方？现在都记不太清楚了。当时反正有几个军委总部大院吧。大院是干什么的？就是要住到这几个院里头。军部住什么地方？总参通信兵部。我再问你一下，刘振华政委当时是怎么讲的？
准确的记不太清楚了，模模糊糊的印象呢，大概是讲了呢，就是说杨副主席是召集了几位领导同志，反正就军委总部的这些领导同志开了个会，完了以后呢，就说了说呢，北京当时游行示威这个情况，这情况有些发展，我们这个退一退，他们就进一进，有的还出了一些这个胡耀邦的小册子，打中央，这个反正还有一些情况吧，这个现在我都记不太清楚了，因为时间将近1年的时间了，大概就说一说这些情况。刘政委讲没讲戒严的问题？是怎么讲的？这个记不太清楚了，反正是戒严呢，这个是或者是刘政委讲的，或者是李副司令讲的，反正两位首长都讲了，这个记不太清楚了。在我的印象里头，就是刘政委主要讲的情况，好像李副司令具体讲的戒严任务。讲没讲调哪些部队到北京执行戒严任务？这个不知道是哪位首长讲的，讲了是几个支部队，有北京卫戍区27，可能当时还有65吧，一共当时是出多少4万5还是5万人呢？记不太清楚了。反正现在27肯定有，因为65也肯定有。65卫戍区38，还有别的吗？别的记不太清楚了。这是刘政委讲的吗？这我记得好像是李副司令讲的。你记得是李副司令讲的。刘政委还讲什么了吗？现在记不起来了，当时有个记录。好吧。李副司令主要讲的是什么？李副司令就讲的这些具体戒严任务，就他讲的。具体戒严任务就他讲的。哪个部队出多少人，出多少武器装备，这个住到什么位置是他讲的呀，还是邹参谋长讲的？这个记不太清楚了。戒严部队出多少人，带什么武器装备，这些都是李副司令讲的。还有谁讲了？邹参谋长讲进驻了以后一些要求。有什么要求？要求是着装，还有什么问题？他讲了反正6、7条子，记不太清楚了。那也有个记录。也有记录。别的首长还讲了吗？记不得了。当时上次法院同志来问，说徐部长可能讲了，以后我回忆，可能徐部长大概讲了几句，大概是。原来我记不得了，不记得他讲了。他讲一讲，也无非就是生活保障上的事情。他要讲生活保障了。被告人徐庆贤，调38集团军到北京执行戒严任务是哪里的命令？当时好像没有明确的是说谁是哪一级的任务，
但是我的印象里头，哎，这个是军委总部的命令，是军委总部的命令。对。对北京部分地区实行戒严，是哪里做出的决策？这个当时现在印象有点模糊了，就是说杨副主席召集几个人开个会，其他的还有什么内容现在记不太清楚。开了个会呢，就是情况有发展，就是要实行戒严。说没说决策？对北京部分地区实行戒严是哪里决策？没说，好像。你现在知道是哪里决策吗？现在当然知道了。哪里呢？这是中央军委。还有哪里？国务院发布的。被告人许金贤，北京军区首长向你下达了中央军委调38集团军到北京执行戒严任务的命令后，你作为38集团军军长，你当时是如何表示的？你对执行中央军委的命令采取了什么样态度？这些领导同志们讲完了以后，我首先询问了一些不大清楚的问题，因为这个传达的时候比较快，记录上也不准，有几个问题啊不太清楚，我就把不太清楚的一些问题啊询问了。其中一个印象比较深的，就是关于武器装备的携带。武器装备携带呢，一个是讲到各种轻武器，就是自动步枪啊、冲锋枪啊，带多少发子弹；手枪啊，是其他武器带一个级数。当时这个其他武器呢，这个概念不太清楚，我就询问我说其他武器，这个什么啊是包括什么？好像首长就回答了，其他武器就是轻重机枪，当然也包括高射机枪其他的。可能当时还有这个关于装甲车，装甲车可能说到了呢，可能要从坦克60够不够？我当时查了一下子那个编制简表，我看看坦克60除了什么再修的了什么东西的，恐怕达不到200到300辆。也说了说这个，还有几个问题不太清楚，就是把这个不太清楚的几个问题啊，都请示完了，首长也回答完了。回答完了以后，我就讲了，我说这个事情我有不同意见。我说这是个群众性的政治事件，主要的应当用这个政治办法来解决。如果要动用武力，我说这个卫戍部队、公安、武警这就够了。如果要非用野战军，我说我建议把这个野战军呢调到北京近郊，保持威慑。这当然下边话我当时都没有讲了啊，因为保持威慑就便于周旋吧啊，用政治办法解决做后盾，用武力做后盾，这都没有讲。保持威慑。
我说这么大的事情呢，应当很好的研究一下，究竟怎么样处理合适。我说我建议中央政治局、国务院、中央军委，是吧？开个会，好好讨论一下，究竟怎么处理合适。我说还有军队纳入国家体制，我说人大也可以讨论一下。然后我说这个任务和这个到前线打仗，和这个抢险救灾，我说这不一样。我那个呢，作战任务阵线都比较分明，任务也比较明确。我说这样的任务携带着武器装备，我说好人坏人混在一起，军队老百姓混在一起，我这是怎么执行？打谁？接着大概我又表示了，我说这样的任务，我说这个命令，我说最好军区直接向军里面传达。以后几位首长说你孩子传达吧，你不传达不好吧？当时我说上级可以认我，可以免我。我说这个任务我说执行好了是功臣，我说执行不好可能就成为历史罪人。中间可能还说到，反正几位首长说吧，说你还是传达吧，这下命令不通过，你军长不好吧？我说军队是党绝对领导的，这不是听哪一个人的。我说谁传达都一样。当时鉴于这个任务的复杂性嘛，就是前面我讲到的，好人坏人混在一起分不清，军队老百姓混在一起发生冲突分不清，我这将出的事谁负责？首长说咱们共同负责，大家负责。我说话是这么说，我因为要出这事儿，我说还是直接责任者的事儿。有时候你还是传达吧，说了几次，完了以后我就传达了。你还有什么表示？还有什么表示？这时候再没有什么别的表示了。命令你是执行还是不执行？当时我就去传达命令了，这时候好像没再说别的。你再想一想。没有这个事情，当时就记得没有别的，没有再说别的话。被告人徐新贤，动
动用军队这样的大事，我建议由全国人大常委会、国务院全体会议进行讨论，究竟这样做对头不对头？这话你讲了没有？没有这样讲。你是怎么讲的？我就讲，我说这样大事呢，不光指责就是要调动军队解决这个问题儿，就是整个就这个事件，我说这样一个大事，应当就是慎重的研究解决。所以我建议我说中央政治局、国务院、中央军委讨论一下怎么办好。另外解决这个问题呢，因为已经涉及到动用军队的问题了，所以当时我也顺便说到了，我说军队纳入国家体制，我说人大也可以讨论一下，是这么个顺序讲下来的。那这个意思还是有的那这个意思还是有的。刚才问你这个话，你刚才讲的这意思还是有的。这么大的事情，应该建议这个讨论人大、国务院要讨论这个意思有呢，它这个里面这个差别挺大。有什么差别？因为我们军队是党绝对领导的，无论中央政治局讨论、中央军委讨论，这个都是可以的。所以我讲的时候，你这个意思很清楚：中央政治局、国务院、中央军委讨论。那么处理这个事件呢，因为涉及到动用军队，如果按照过去这个宪法，我说人大常委他就不能讨论。我说现在纳入国家体制，我当然人大常委也可以讨论。这个主要是从这个最后还说了一句，我说这不是讲科学民主决策吗？这也是中央讲的嘛，不是科学民主决策吗？我就建议我说中央政治局、国务院、中央军委讨论一下子。现在呢，就是说我是光讲到了什么人大常委会、国务院讨论一下子，究竟对头不对头？这就把这个主次颠倒了。作为科学民主决策程序来讲，说我们中央是吧讨论，中央军委讨论。那么当然，为了这个使决策的科学化、民主化，那么说其他的国家机构也可以在党的领导下进行必要的讨论，但是不能够把这个党和这个中央把这个中央政治局和国务院甩掉了，就是光让其他国家机关来讨论了，这就不符合宪法，不符合我们这个军队的传统不符合我们军队这个根本制度就是处理这个事件或者涉及到动用军队，都是同样的道理。因为宪法都已经载明，我们中国共产党在国家政治生活当中处于领导地位，所以这样有中间提到了国务院，提到了人大常委，是作为这个不是居于领导地位来提到的。那么说现在呢，把这个其他的去掉了，就是把这个意思说，你还讲了，就是建议中央政治局讨论，中央政治局、中央军委、中央政治局、中央军委讨论。是。那么，对北京地区部分地区实行戒严，你知道中央政治局没讨论吗？中央军委没讨论吗？当时怎么决策的不太清楚，就当时听到一说这样处理，我说这个决策究竟科学化、民主化、正确程度与否，就从这个科学民主决策这个程序。先别往下说，我就问你，你怎么知道政治局、
国务院没讨论呢？不知道。不知道。动用军队，动用这么多军队，全副武装到北京来，需要有文字命令。这样的命令应当由国家发布，以党的名义发布是不合适的。这个话你当时是不是讲了？这个到了最后阶段，就是这个会议，我提到了呢，我说这个事情啊，因为是个大事儿，我说我建议军区啊，最好是发个文字命令，这个提到了。这个讲这个，应当由国家的这个发布，以党的名义发布是不合适的。这个事情呢，在我的头脑里头没有这样想，在会议上我也根本没有这样讲，因为头脑里头就没有这样一个概念。现在带枪，开着装甲车进城，对不对？这个话你讲了吗？这个话好像不是这么说的吧？要说到的话，就是现在就是，因为这个涉及到就是我提到了以后呢，主要应该用是个群众性的政治事件呢，应该用政治办法来解决。这个就这样处理究竟合适不合适，是吧？说到这样的意思，刚才这个审判长讲到这个意思啊，这个话我不记得是那么说的。不记得这么说的。那请审判长再说一遍，我再回忆回忆。现在带枪，开着装甲车进城，对不对？没有这么说。要说到就是说，整个就是用武力解决这个问题，究竟合适不合适？笼统这么讲。用武力解决，这样做合适不合适？这话曾说过，是吗？是。这样的行动要经得起历史的检验。一件事也可能短时间看不清楚，但历史可以证明。这话你当时说了吗？这个是当时说的呀，还是以后说的呀？这个记不太清楚了。反正这个思想，这个事儿思想，我思想上有。在哪个场合或者在什么时候说的，这个倒记不太清楚了。啥？这个思想有，这个思想有。执行这样的任务，可能立功，也可能成为历史罪人。这个话你当时讲了吗？这个当时讲。这个话你讲了。中央军委可以任命我当军长，也可以撤销我的职务。这个话你当时讲了吗？当时说到了这个意思，但这个话好像不是这么说的。那怎么说的？这首长说到了，他说，因为我说到了，我说这个命令最好由军区直接向军里面传达。说到了以后，这不通过你军长或者不好吧？我说上级可以任我当军长，也可以免我当军长。可以任我，也可以免我。没有好像提到就是中央军委可以这个任命我，或者从中央军委可以撤销我。当时
没有这样说，可以任你，也可以撤你，也可以免我。也可以免你。哪里可以任你，哪里可以免你呢？这当时没有说，没说，没说。是不是没说吗？那当然是有任免权的了，但是没有说。这样的命令我无法执行，请领导另找人吧。这话你当时讲了吗？这个话是接着这个，就是说这个任务，好人坏人分不清，军队老百姓混在一起，哎，怎么执行？是这样说的。怎么说的？就是讲到我说这个任务和作战和抢险救灾不一样，因为那个任务明确，阵线分明。这个目标也清楚。我说这个任务好人坏人混在一起，军队老百姓混在一起，这怎么执行？这个没法执行。好像没有说这个没法执行。那好人混在一起怎么着啊？你把后面讲清楚点。我说怎么执行？怎么执行？哎，怎么执行？哎，倒是讲怎么执行，还是无法执行。那我记得好像说的是怎么执行。请领导另找人吧，这话你讲过吗？这个话记不太清楚，因为这个事儿呢，在我的印象里头呢，这个指挥班子这是不是一个人，是一个班子。当时好像没有说到这个事儿。记不清了，还是说没这么说？现在记不太清楚，记不太清楚了。记不太清楚。因为这个好像另找人吧，你这不需要另找是吧？你军长不再有副军长。是吧？还有军政领导，有政治委员，是吧？有参谋长，所以当时好像就没有说到这个事。